不让我的眼泪陪我过夜，不让你的。够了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Crispy 脆乐团。又是一个那么晴朗的午后，我想你一定会想要出去走走，但你知道29号晚上我们会在四小机械就是我们跟谁？跟谁？我们参加机械练的好，10月29号晚上我们在四小将会举行一个机械图资系卡。对，然后我们要担任评审，还有小小的表演哦。我还是要念书。当你觉得烦恼的时候，就听听这首歌。当你觉得寂寞的时候，那就想想我。书桌轻一轻也会变得广阔。想当年我也有参加戏卡。真的，那时候戏卡成绩如何？我不好意思讲。他是第一名，你是第一名吗？对了，从上对。一起说我会考100分，我会考100分，我会考100分。其实啊，戏卡这件事情不能太正经，然后也不要太紧张。真的不能太正经。对，会再讲正经的，就是我们那个给分的时候，会在那个除了在那个很专业的部分之外，也会在创意部分给很高的评价。你就把台下都想成是西瓜，唱出来就对了。几年前的一个忠告。对，然后值得大家玩得开心。烦恼的时候就听听这首歌。当你觉得寂寞的时候，那就想想我。书桌轻一轻也会变得宽阔，铅笔我也会变得暖和。相信努力就会有收获，请你相信我。跟我一起说，我会考100分，我会考100分，我会考100分，搞不好100多分。